随着科技的发展，人们出行的交通工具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今天给大家介绍4种奇特的交通工具。奇葩的轮滑鞋，好多人看到这种工具可能会有一点眼熟，因为它的外形很像哪吒脚下的风火轮。这种工具十分的环保，不用油，不用电，只需要使用者不断的滑动就可以前进。滑轮鞋的造型十分轻便，只有2-3千克，只要你不是200斤以上的大胖子，那么它就是你休闲出行、锻炼身体的好工具。魔毯飞行器，阿拉丁的魔毯大家都见过，这种毯子看起来就好像是现实世界中的飞毯，不过这种飞毯只能悬浮在地面上一定高度，无法飞到天空。动力是来自于毯子内部的36个高速电机，每个电机都会驱动一个大功率风扇，通过反冲力来实现悬浮。想要驾驭这种飞毯，初学者需要练习一段时间才能上手，售价高达10几万元，是国外土豪们非常喜欢的一种玩具。奇特的迷你汽车，与其说它是一辆汽车，倒不如说是一个滑板，但是设计公司偏偏要将它称之为汽车。内部含有压力感应器，人站在上面的时候，汽车就会自动前进；人下来的时候，汽车就会自动停止。当然，假如你不想站着，你也可以坐在上面，借助一个拉杆箱子，将双腿放上去就可以出行了。可以在空中悬浮的汽车，这种汽车的造型看起来十分科幻，这是大众集团正在研发的一款悬浮交通工具，整体造型就好像是一个悬浮的轮子，人驾驶的时候需要坐在轮子里面。汽车的工作原理是利用磁场的反向作用，人们通过一个操纵杆和刹车就可以控制。另外，考虑到安全，车上还设有紧急制动系统，遇到危险，汽车会自动刹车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下期我们会带来更有意思的视频。